我跟小北做了这样的约定，你就还是当我男朋友。嗯，我要是输了的话，本来以为胜券在握，我以后再也不找你。但看到接下来的场景，我惊呆了。得整点小伎俩了。啊？干没事，我看这顶上好像落点灰，我怕影响你发挥。玩赖啊！哎。啊？干啥呀？你玩赖呢？我不是，我刚才我路过，不小心碰一下子。干啥呢？疼死我了！真敢说呀！找机会就敢说他。你这也不行啊！我让你这点搭子。他可真敢说，后果可想而知。我这球不免试啊！让我后捡砸的，你砸抢的。时间好像突然凝固了。不愿意跟我在一起啊？你咋消撤啊？我愿赌服输，我走。我似乎忘了我们之前的约定。你这人咋了？我走了。这回终于可以摆脱他了。哎呀妈呀！这球咋撕了枪了呢？这球咋的？总是执着等待爱情的到来。故意的吧？是故意的你，你就是心里有我。我有你啥？我有你啥呀？就是，咱俩接着玩。你输了，你得当我男朋友。我可不跟你玩了，我又没输。